厨房里的医生究竟在哪儿呢？在这儿吗？在这里吗？还是在这里呢？这位医生通常会在茶叶蛋、红烧肉、卤牛肉这些食品中出现。电视机前的您有没有猜到今天的主角到底是何方神圣呢？哦，我知道了，是不是这个桂皮啊、八角啊、小茴香啊？今天要说的这几位厨房医生，说起来应该是家家户户都有。这个小茴香，这个是大茴香，也叫普通人叫八角，这个叫花椒。您听清楚了吗？今天的主角就是厨房香料。平时我们只知道它们是菜肴中的调料，但是殊不知它们也是有药用功效的。首先我说说那个八角茴香，就是家庭的每个家庭差不多都有这个八角茴香，但是它有温中散寒、理气止痛，对胃寒疼痛胃寒的症状呢比较好。八角茴香算是最为常见的香料，家里做肉做卤味的时候肯定少不了它。其实它在不少中药方子里也会出现，里面含有的茴香油可以刺激肠胃蠕动，促进消化液分泌，具有健胃行气的功效。还有一种叫花椒，它呢也是一味中药，它的药性是辛温温中散寒、祛湿那个寒性的胃脘痛效果很好。花椒是中国特有的香料，川菜里绝对少不了它。不但可以去除各类肉类的腥味，还能促进食欲。当然，最大功效就是可以帮助身体除湿。最近深圳的天气经常下雨，身体肯定是湿气加倍，所以烹饪美食的时候加一点花椒，而且它的功效不仅如此，还有一个作用呢，就是用盐跟花椒一起炒好了，炒热了，弄个纱布包起来，来外敷那个关节疼痛腰腿痛都效果很好。怎么样？看到这儿，您知道了吧？我们刚说的厨房里的医生，就是刚刚介绍的这些八角、茴香、花椒，这都是我们厨房里做菜常用的一些材料，同时还会具有药用价值。好，继续来说养生现在呢，人们因为长期待在空调房，喝水不足，或者是天气等等其他原因，经常会出现喉咙痛的症状。虽然问题不大，但是也挺难受的，十分影响工作或学习的状态。那不知道大家平常是怎么来缓解这个问题呢？是会采取比如说多喝水挨过去，还是说去买一些凉茶或药物来治疗呢？今天我们就一起来了解一下。正值夏秋换季的时候，经常有些市民会觉得喉咙疼不舒服，总有想咳嗽的感觉。还有就是有些上班族空调房里待久了，喉咙会很干很难受。喉咙痛这件事儿感觉不大，但也很影响工作状态。那么大家又是如何缓解的呢？我自己有慢性咽炎，会吃一些含片，会缓解一下。让它自然好，或者喝点糖水吧。没说。没说就是忍着了是吗？可能家里找点那什么抗病的口服液喝一下什么的。像我前天就喉咙痛，然后喝2瓶啤酒就好了。不过一般情况下多喝点水，然后自己找一些消炎药。喉咙痛的话，会喝一些比较润喉的，比如说蜂蜜什么的，喝蜂蜜会比较多一点，然后也会喝一些银耳汤，不吃药，有时候会喝一下凉茶。我也多喝一点水，可是还有那个多喝一点那个凉茶。也是喝水然后吃药这样子。你们平常喝一些凉茶吗？或者是喉片之类的？会喉咙痛那就是会吃一些那些抵抗的药嘛。会喝热水、温水，凉茶不怎么喝，温水一定会喝。看来大伙儿对于喉咙痛都有自己的一些办法。今天我们请到养生达人为我们介绍一下他来处理喉咙痛的小办法。夏秋季的话，经常会出现一些感冒喉咙肿痛流鼻涕像这种话，养生的办法的话，一般来说呢，喉咙肿痛就使用这个桔梗就是这一味桔梗，这个甘草这边这位是甘草，然后使用这两味。但这个有什么好处呢？一个是这个见效很快，服用方便，容易家里也容易常备。这样的话，就是你冲水喝，然后煮水喝都可以。但是每一次的话多一点或者少一点都没有关系，
一般来说，一般的量呢，感冒量的话，这边是每种用30克来煮水，这样的话效果会更佳。这样的话我感觉大家的话，在夏秋季这样容易发生感冒的时期的话，这个是家庭常备比较好的一个简单的方法。这个养生秘方很简单，只需要2种常见的中草药，甘草和桔梗。甘草性味甘平，具有补脾益气、润肺止咳、缓急止痛、缓和药性的功效，是常用的中草药之一。而桔梗有止咳祛痰、宣肺排脓等作用，也是常见的中草药。只见养生达人将适量的甘草片和桔梗片放入杯中，用热水冲开，就这么简单，一杯甘草桔梗养生饮品就完成了。这个的话就是说，一个是当茶，一次是冲水来泡茶来喝；第二个的话又简单，没有任何副作用在这个方面的话，我认为是非常好的一个效果。这个养生的妙招看似简单，但十分见效。2种药材甘草和桔梗，在普通中药房就可以买到了。市民朋友可以把这2种药材常备在家里，不仅可以缓解喉咙痛，还有良好的补脾益气、清热解毒、祛痰止咳、宣肺利咽的功效。用料简单又有效果，大家不妨尝试一下吧。2种简单常见的中药材来泡水，也就是桔梗还有甘草，就能够解决喉咙痛的问题，真是既健康又方便。又到了夏秋交替